新港国小启动着圆梦计划，开设着艺文、科技以及运动等多元领域的才艺学习课程，培养囡仔软实力。拼仔队的学生哦，讲嘛无定期，伫咧校门口运动场顶场地进行着快闪的表演，用美妙的拼仔声来甲大家拍招呼。新港国小大门口传来悠扬的音乐声，意外舒缓上课冷调的焦虑情绪。其实新港国小在过去子弟队也有一个蛮辉煌的历史。那其实音乐是孩子生命中一个非常重要的元素。那我们就是希望说能够接续过去音乐发展美好的成果，然后为孩子的生命挹注一个很棒的元素。那所以邀请了校内外的师资来慢慢的起步，那鼓励孩子站上舞台。孩子的舞台呢，可以是在各个地方可以展现的。小孩其实从不会到学习的过程都遇到一些瓶颈，那我觉得我们是一个陪伴者跟教学者，就是要多一点耐心，然后鼓励他们，然后就是让他们多一些上台的机会，那他们也会有成就感。新港国小子弟队新里家短短无够两个月时间，新园的老师不断的鼓励之下，勇敢的在早会上课期间在操场校门口进行快闪表演。练直笛虽然很辛苦，但是可以出去比赛跟表演，就会得到很大的鼓励。面前表演感觉很光荣，感觉很喜欢。社顺心好丢标识，为了提升直笛队自信，特别为囡仔搭建多元的登演舞台，各家长特别暂时停留，安静欣赏囡仔表演，就是对囡仔各教学团队上实在的鼓励甲肯定。大中华新闻叶宏武，新港彩虹报道。